这次回上海，我待了足足有1个月，是我到701工作以后想都没敢想过的一次假期。我安葬了小雨，陪陪儿子和女儿。我总认为等到我回来，黄依依一定是走了。洗衣服呢？衣服脏了，星期天不洗，什么时候洗啊？黄依依怎么没走啊？是他自己要求留下的。对于701，那我们当然求之不得了。出什么事儿了？还不是老王的事。王林又怎么了？在你走的第2天，他就到后山农场去找老王去了。也不知道他是从哪儿听说的，说老王又跟附近村里的一个寡妇好上了。至于怎么好上的，连警卫班的战士都不知道。就听那个班长说啊，当时老王跪在地下抱着这个黄依依的腿，哎呀，是又是哭又是求饶，而且一把鼻涕一把眼泪。黄依依呢，一句话也不说，只是流眼泪。最后老王翻脸了，什么难听的话都骂了，连你也给捎上。大姐，这些事儿你在电话里为什么不跟我说呀？哎呀，我怎么好意思跟你说呀？你正在给小雨办丧事儿，而且儿子闺女又都在一起。那后来呢？老王真疯了，他不光骂他，还打他。要不是战士给拉开呀，那黄依依作为一个女人，那吃大亏了。后来还是我亲自带了辆车到后山把他给接回来了。哎呀，在车上啊，他就头靠在我的身上，一句话也没有，一滴眼泪也没流。可是，一回来就完了，趴下了，饭也不吃，水也不喝，10多天呢，就是靠着打点滴才维持生命。可是从那个时候我才知道，他家里没亲人了，没了，什么人都没了。他就是把你当成他唯一的亲人了，把烧啊烧得迷迷糊糊的。可是呢，他就喊你的名字，一喊你的名字，眼泪呀扑啦扑啦往下掉，看着还真是让人心疼。安副院长，我来吧。你不知道哪一件是我的？不会的，701没有第2个人穿你这样的衣服。听说你没走，知道你喜欢搜罗小玩意儿，就从上海给你捎了个礼物。
不用了，你拿走吧。我现在不喜欢这些小玩意儿了。工作太忙，我连小松鼠都不养了。大自然有它的法则，它们能生存下去的。玉姨，安部院长，你别这么叫我，叫我黄依依或者黄处长都行。好了，你先回去吧，早点休息。你刚回来，肯定有很多事儿。我知道你生了一场大病，在医院里住了半个多月呢。前段时间会议关闭太紧张了，一停下来劲儿一松，抵抗力就差了，病毒就趁虚而入。知道你没走，我还是挺高兴的，接替了老陈的职务。师副部长曾经说过，你是701的一棵大树。不管我是怎么来的，我在这儿也待了这么长时间了，我也是这儿的一棵树了。如果我们2个人同为701的树，起码我是老树，你是小树。我是想能为你挡挡风雨。我留下来，不是因为你，也不是因为哪个男人，是为了我自己。不管怎么说，我在这儿是一个受人尊敬的人，一个有功劳的人，或者说，是我心中那份对国家的爱、使命、责任，让我留了下来。这些还是你教给我的呢，我真心的谢谢你。安副院长，这个你还是拿回去吧。以后有什么事儿，我们就在办公室里谈。你的房间，还有我的宿舍，都应该成为彼此的禁区。这天以后，黄依依再也没有主动和我单独的说过一句话，这是她对我的惩罚，也是我命中注定要承受的一部分。既然是命运，我只有接受。从上海给她带回来的小礼物，我没有再打开过。这不有劲儿，我这钱丢了，我记着我给放里边这兜，那没有，这个兜您看都没有。张国庆怎么了？发生什么事儿了？黄处长，您不知道，这是他们领导的。我是来给家里寄钱的。家里边老婆工作没了，孩子还要上学，这都吃了上顿没下顿了。我四处找人借，我借了20块钱，再加上自己的5块，我说给他们寄回去。这马上要寄钱，一翻兜，钱没了。你说这丢的哪儿钱呢？这不一家人的命没有了吗？我不想活了，我也没法活了。小张，你还有多少钱？拿出来。这让我一大男人，我怎么活呀？张国庆，来拿着。不，给你们家继续拿着吧，快给家里继续，再丢了啊！抓紧时间，然后给家里继续。先救急吧，拿着，先拿着，寄钱去啊！寄回去吧。赶快走，大家别看了，上班去吧啊！赶快继续，别丢了啊！赶快啊！
放这儿就行了。来，放这儿。哎，张国庆，你别走，我找你有事儿。来，进来吧。黄处长，你找我有什么事儿？你看你那么紧张干什么呀？坐。要不我给洗了吧？那怎么行啊？没事儿，我以前我是一过来的人，什么没洗过呀？那时候我老婆住单位的时候，连她的衣服都是我给洗的，我这就去洗。哎，张国庆，你别动，来，这是全国粮票，你拿去吧。这不行，这个不行。我一个人用不了，赶快给他寄去。上次那个钱你不用还我了，拿去。这不行，这拿着呀，拿着，赶快，别再弄丢了啊！回去吧，啊，回去吧。哎，张国庆，张国庆。如果说我们701只有一个老实人了，那就是张国庆。他无所顾忌的知恩图报，不遮不掩，这就是他老实的证据。我相信，不管张国庆对黄依依怎么好，人们都不会妒忌，也不会怀疑。直到事情发展到这一天，我却不得不怀疑了。呀，黄处长，来，请坐。喝水吗？我不渴。我今天来，是想请你帮我解决一个实际的困难。说吧，你是701的人上之人，有什么要求都可以说。是张国庆的事情。我认为，组织上就是因为不能很好的处理张国庆的事情，所以才这么重的处理了他爱人刘丽华。表面上看来合情合理，没什么冤屈，没什么冤屈，组织上就不会替他翻案。你要给他翻案，为什么要行这个好啊？也没有什么，我只是觉得张建设这么一个7岁孩子犯下的错误，要他们一家3口付出一生的代价，挺冤枉的，也挺可怜的。还说自己是701的一棵树。张国庆作为一个老机要员，犯下如此错误，他叫咎由自取。那也不能让一个女人和一个孩子替他受这么大的过呀。你不知道刘丽华回到老家之后过的是什么样的日子。阿飞院长，你不是口口声声说我是701的人上之人吗？我要什么开口就行，不便开口的有一些暗示也行。对，这话说的没错。那这件事情我开口了，请看着办吧。请尽快恢复刘丽华的公职，调她回701的医院上班。我只知道张国庆对依依姐挺好的，给她打水、扫地、洗衣服，连女人的小衣服都洗。这些大家都是知道的，你也应该看到了。我知道什么呀？我看到过什么呀？张国庆从来不避嫌，大家看多了也就习惯了。底下有什么不良的反应？
没有什么不良反应，能有什么不良反应啊？张国庆不就是在报恩吗？你们商量过了？我来是想再问你一句，你为什么要行这个好？我就是觉得他们一家3口挺可怜的。那汪林在农场也挺可怜的。你是在怪我没有救老汪？如果你要搭救汪林，理由大家都能想得通。可我实在想不通，你为什么要施恩于张国庆？这让我非常费解。你不用费解，我可以告诉你，我之所以要救张国庆，是因为我跟他好上了。黄依依有跟张国庆好上了？是他亲口跟我说的。哎，那他干嘛还要把张国庆的老婆和孩子调过来呀？我也很费解，他不愿意跟我解释。这如果把刘丽华再调回701医院，隔墙有耳，早晚有一天东窗会事发。我听说他很泼，如果他知道了真相，一定会给我们闹事儿，闹得鸡犬不宁。我就担心，这样会毁坏黄依依的名誉，也会破坏我们701的破译工作。哎，大姐啊，这个世间啊，有2种人最烦：泼女人、缠男人。要是这样啊，那我就有个建议。他不是郑重其事地跟组织上谈了吗？那我们就同意。可是呢，刘丽华不能到701来，咱们想办法呀，在县里的医院给他找个位置。现在啊，组部领导对我们破译工作又有新的指示了。黄依依新官上任，这不又当了处长吗？你说他要是出事了，那就是全院的事儿，也是我这个当院长的事儿。另外，黄依依是破译工作的干将，这功臣，那我们对他也得保护保护。你说这怎么保护？身体、安全、睡觉都好保护，难就难在刘丽华那边了。如果他一旦知道了真相，一定会闹事儿的。我们怎么办？怎么防患于未然？怎么收场？哎，你说这黄依依，她怎么这么让人操心呢？你说，风动，幡动，这回啊，是他自己心动了。哎呀，到了！来，孩子。啊，我的家没变啊！你的家，丽华，这个丽华，这家灯。刘丽华带着儿子就这样回到了701。1个月过去了，2个月，我担心的事并没有出现，而我盼望中的事倒是如期而来。黄依依在不到2个月的时间里，又牵头破掉了3部终极密码，这是再好不过的兆头，简直叫人高兴死了。但在第3个月，万万想不到，麻烦终于还是来了。黄依依，有种的，给我出来！黄依依，你给我赶出来！跑哪儿去了？出来！就是黄依依，对吧？我就是啊，又不是没见过你，装什么蒜呢你？就是你今儿跑不了了，看着你就是个妖里妖气的，敢偷我的男人，胆力太大了！刘丽华，你太没良心了！要不是黄处长，你今天和你儿子现在在乡下喝西北风呢！闭嘴！西北风，当了婊子还想立牌子？呸！美死你！谁是婊子？刘丽华，就是他，偷了我的男人！我要让大家知道破家长什么样！你黄依依，你给我放了！打死我！都是婊子！黄依依，你怎么臭着你？你他妈婊子！上来没有啊你？放开我！谁喝着？来呀！放开我！你干什么？你干！住手！
这是701，不是你想撒野就可以撒野的地方。是他偷了我的男人，我不想活了，我的好病都买好了，我没脸见人了，我生的我的儿子，领导啊！住手你！你要再敢动手打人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你以为大家都是张国庆啊？可以随便让你打？你怎么也不讲理了？是他偷了我男人！放屁！放屁！来，把他捆起来，关到保卫处去。我血呢？我的血！破！打死你个臭婊子！好了好了，大家都不要议论了，赶快吃饭去，不要相信他说的话。走吧。来2碗粥。黄处长，你有什么话都可以跟我说，你看上谁了，也可以跟我说。说实话，组织上很关心你的个人问题，我们很希望你能建立一个幸福的家庭。幸福的家庭是社会安定的重要因素吗？你看你今年都30多了，你再不结婚，再不要孩子，那将来要不了了。如果有些事情需要组织出面，我现在就给你保证，该出面就出面，该调解就调解，该让我们干什么我们就干什么。我告诉你，701绝不乱点鸳鸯谱。可是有了真鸳鸯，我们也要成全他吗？你告诉我，你到底看上谁了？好，你就把我当成一个女人，当成一个大姐，咱们来说点知心话。我跟你保证，你说什么，肯定是天知地知，你知我知，绝不会有第3个人知道，行不行？我知道，你看上安副院长了，是不是？我也知道，徐院长，都过去了。我告诉你，自打安副院长安葬了他爱人之后，我发现他变了，对你的感情也变了。这人呐，有时候真怪。很多事情啊，都是在不知不觉中的。我觉得他心里有你，真的。也可能是他过去没意识到，也可能是他意识到他自己不敢去这样证实。徐院长，他现在怎么看待我，已经并不重要了。那小黄啊，你跟我说一句实话，你是不是还在爱着张国庆？你在跟安副院长赌气？你要是真爱，你就告诉我，别的事情你不用管了，你只要说你爱张国庆，你要跟他结婚，剩下的事儿我来办了。徐院长，
我谢谢你了，什么事儿都没有。我先走了啊。哎，等等，小黄，那你们还没跟我说你到底爱不爱他呀？徐院长，在这个世界上，一个女人对一个男人，给了他一些布票、粮票，一些钱，帮他办了点事儿，就得爱他吗？那可是，这个世界上没有无缘无故的爱，也没有无缘无故的恨吗？他张国庆为什么单单给你洗衣服？他是给我洗衣服了，内衣内裤什么都洗，我拦不住，但仅此而已。像张国庆那么一个男人，那是他唯一能够回报我的方式。那你们两个没好上？什么叫好上？像我跟汪玲那样。徐大姐，我真心的谢谢你，真的，我的终身大事你就不要操心了。几天以后，黄依依感觉身体有些不适。原本那个病很简单，但当时701医院没有妇科，所以徐院长专门派车送她去了县人民医院看病。701和这边的妇产科建立了一定的联谊关系，就是为了方便女同志来这里看病有个优待。刘大夫，王医生，这两位是院长介绍的，你接待一下。哎，那好吧，来请进吧。刘大夫，这怎么回事啊？这是院长安排的。小张，你出去等我吧。我还是在这儿等你吧。又不是什么好地方。那我先去抓药，待会儿你出来以后，在走廊的长椅上等我。好，好吧？嗯。臭婊子！你把嘴放干净点儿。干净点儿，你还怕脏啊？呸！谁有你脏啊？啊！这老天呀，真没长眼，让你当上英雄，骑在人民的脖子上，作威作福。不过，你也别太得意，老天这会儿是打瞌睡，等老天睡醒了，用雷劈你，用火烧你，用土埋你。连一个苍蝇都不愿意叮你。看着我，你怎么就不敢看我呢？啊，真想给你2大嘴巴子，让你长长记性，让你这辈子记住我刘丽华。臭婊子！大夫，你帮我看一下这个药对不对？我看你这是这样。一姐，我们尽力了，真的尽力了。我们眼睁睁地看着他脸色越来越白，脉搏越来越微弱，
身体也越来越安静，又变冷。可是我们没有办法呀，我们不是上海的大医院，没有人力和设备。人真的能被磕死？那当然，但王同志的后脑勺既没有被磕破，也没有磕出什么包块，只是表皮上有一点擦伤，还有一点泛红的血丝，加上呢又是埋在头发丛里的，不特别在意，根本发现不了。至于他的性命保住保不住，那就要看运气了。省城的专家马上就赶到，我们一定会尽最大的努力抢救他。那你的意思是说，黄依依的头皮是铁皮做的，脑子是豆腐做的？如果你一定要这样的突发奇想，那就算是吧。他来医院是看病来了，不是来送死了。哎呦，没人要他死，整个一上午，我亲自送他上妇产科，没让他排队，把他当成大首长一样，客气的对待他，殷勤的关照他，小心翼翼的给他检查。出事以后，我们又极力的抢救他，这怪不得我们医院呀。那该怪谁呀？啊，那该怪谁？你们知道吗？他为我们单位，他为国家立下了多大的功劳？他是我们国家的功臣，是英雄，英雄！你告诉我是什么人杀的他？我要把他撕成碎片，我要把他撕成碎片，我要让他的血肉在地球上消失，消失！没有一个这样的人，绝对没有。如果要是怪罪一个人，那就怪罪我吧。我是院长，我没有及时把旁边厕所的下水道给修好。黄依依同志一定不习惯蹲着上厕所，脚蹲麻了，人一站起来天昏地暗，人摔倒了，头就撞在了下水管的接口上。院长，求求你，再想想办法啊！再想想办法。她是个人才，你知道吗？是个人才，她是个女人，她还没生孩子呢。靠着省城来的专家及时抢救，总算是留住了黄依依的生命，却无法留住她的精神、她的思想、她的爱、她的恨。黄依依变成了植物人。张国庆，跟我来一趟。你这是干什么呀，张国庆？安副院长，我知道。什么都瞒不过你，你们把他抓起来吧，是他害的黄处长。谁？我老婆刘丽华。无疑，如果刘丽华不苟活这些天，张国庆肯定是不会被牵连进去的。为此，他付出了死不瞑目的代价。大姐，我想把黄依依接到我家去住。医院再好，总归都是医院。请组织上能同意我这个要求，我想照顾她。
那你怎么照顾啊？你们又没结婚，名不正言不顺。我不在乎这些，我知道他一直都想跟我在一起。现在虽然他身体没醒过来，但是他的心一直是醒着的。我小的时候是母亲照顾我，成年以后是小雨照顾我。我从来也没能照顾他们，包括儿子女儿。给我一个机会，让我学着能照顾别人。依依姐，你就要搬家了，是安副院长来接你，我得好好给你梳梳头。你以前的头发多黑多亮，现在乱得像草窝一样。不过以后不会了，你就要搬到安副院长家，他家房子大，他会好好的照顾你的。你现在真有福气，我好羡慕你啊，依依姐。你听到我说的话了吗？我好想你。他听得见，他怎么能听不见呢？莎莎，别哭啊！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好好照顾他的。虽然有时候我有些大男子主义，但是有你监督我呀。好，给他收拾东西吧。这照顾人对于我来讲，还真是一个新的课题。你不光要教我，还得检查。如果哪一天有哪一项我做的不对了，你一定要批评我。那我先跟你说一说。早上起来呢，得先给他洗脸、梳头，而且要用白猫牌的香皂给他洗脸。洗完了脸，要给他用上海产的雪花膏，手上还要抹凡士林。安副院长，你对依依姐真好。什么好不好的？他睡得再久，总有一天会醒过来的。我担心他有一天醒来，身边没有人，他会害怕。这就是那天晚上，我告诉黄依依我杀害小雨的真相。不行，小雨，我要救你。他的枪抵在我的背上，你救不了我。再
在天，你快开枪啊！别着急，小雨，我放他走，他不会杀了你的。这样你的身份就暴露了，在天，你一枪瞄准他，快开枪！或许我还有救。不行，小雨，情报我已经拿到手了，就在他车上，我给他，他又挟持了我。在天，你别再犹豫了，你打死他，拿上情报，快走啊！在天，我下不了手，小雨，他会打死你的。我们说好了，一到回国，一到回家，我们还有儿子、女儿。听好了，瞄准他的脑袋，一枪打下去，我就得救了。听好了，我现在数1、2、3，你就赶快开枪。我就是这样杀害了我的妻子小雨。我告诉了黄依依，深深地伤害了她。1965年3月9日，黄依依永远没有了心跳，直到她离开这个世界，她都没再醒来。